这个呢，心心相印的蛋糕呢，这个就代表了我。然后这些旁边这个爱心的这个巧克力呢，就是我的菜歌迷们。然后就是希望呢，大家都可以一直相聚，然后一直唱歌给大家听。学真强，如果就该这样，又为什么会感伤？我只能够抱紧你的害怕，因为我也没有解答。也许人的心都要被弃养，再透过挣扎去长大。安静的眼泪滴在楼顶的地上，加盖的梦能开在哪？哦啊你落雨声，鸟仔天光幽怨的唱歌。想回头那年幸福的时光，口袋里是满满的希望。在身旁，风筝才不想流浪。期待着那段幸福的时光，平静每个失眠的晚上。紧握一种信仰，不要翅膀，要坚强。雪花融在眼里，看见火花。马来西亚的印象就是很热，很热。可是我蛮喜欢的，因为我自己是很喜欢夏天的。像我每次来马来西亚，我一定会带泳裤，因为那个饭店都会有游泳池。可是如果在其他地方就不会，因為你嘅聲音，我覺得加埋你嘅形象。哦，沙巴就是我們大家公認就是最好吃海鮮最好吃的地方。对，就是我们这2年多3年来，就是跑过很多城市，但是最念念不忘的就是沙巴。孤单啊？不会啊，因为其实我们在发行单曲的时候，我们是3个人是不同时间发行，所以在台湾的宣传其实大部分都是1个人。我觉得也是在那个时候就会让我们有机会就是可以独立。可是我也不会不喜欢3个人，因为我觉得我们大家相处的时间很长，所以很有默契。像我之前跟他们一起来新马的，一起来那个大马的时候，然后我就觉得说，因为我们大家都会给彼此空间，然后也会互相的去帮对方就是加分这样子。例如说，他们都会知道我想要表达是什么，然后他们会给我就是足够的空间、时间等等的。但是我们需要互相帮忙的时候，需要互相的去炒热气氛啊，或者是把一些东西呈现的时候，还是可以很团结。领悟什么才是原点？碎裂过的人，要从拥抱去缝合对爱的理解。放下从前找的未来，却近在眼前。你的身旁才是会开花的世界。我告别闪耀却迷乱的一切，在风里回来，温暖又让麻木的灵魂重燃感觉。改变很难，可是梦很美。抬头想到你会陪我向前，就能奋不顾身的坚决。远赴天涯找的幸福，却近在眼前。你的宽容洗涤我累积的伤悲，守护我，领悟什么才是原
前找的未来却近在眼前，你的身旁才是会开花的世界。我告别闪耀却迷乱的一切，在风里回来，温暖又让麻木的灵魂重燃感觉。我自己最喜欢的歌就是《好想放假》这首歌，对，然后其实这个 MV 也是我自己就是最喜欢的5支里面最喜欢的，因为这个 MV 它是比较简单，它就是我一个人一直对着镜头，然后演戏，然后这是我其实在以前会做不来的，可是我现在就是就像我刚刚说，就是要自恋嘛，就是你要去自己沉醉在那个世界里面，所以我就是有很多。几乎大部分的镜头，就是导演就是把那个镜位定在那里，然后就是帮我准备了一些道具，就是因为我是一个上班族嘛，我就穿着白衬衫打领带，坐在办公桌上面接不完的电话，然后就是在上面幻想白日梦。我现在在，例如说我现在在沙巴玩水啊，吃海鲜这样子，所以我觉得很多东西都是要靠想象。然后去把那个表情做出来，然后我自己看到成品后就很满意，所以要推荐这个点唱机这首歌，就是好想放假。